那这个技术是苏州麻子，中国最早的数字的这种记录的符号，有800多年的历史了。因为现在很多这个记账啊也在用，就是香港的茶馆呀、马来西亚地区啊也都在用，还有是中药铺。因为这个数字呢横着写却就容易混淆，所以它很适合竖着写。1点40火车就过来了，正好可以让站长给我们讲一讲。像碑一样的东西呢，这个就是当年我们运用的叫坡道牌。前边的那个上面的数字呢，应该是33，下边的数字呢，下边写一个上边，也就是列车从这个方向向前运行，是33:1的上坡道。第二个呢叫里制牌，也就是从北京运行的这个位置是59清里的位置，后边那个62，也就是从北京运行的这个位置是62公里的位置。后边那个平呢，就是从那个界碑往里边是线路不存在坡度，只有在京张铁路你能看到这样的数字标识。